我前面发了2条 K2 预售的这个视频，没想到播放量比我发游戏视频还要高。然后视频的底下的评论，好多粉丝是18年、19年就买的我的耳机，他们还在用，还不坏。所以我的品牌质量放心啊，逐梦熊是我自己做的品牌，这个品牌是我用心做的。为什么叫逐梦？就是我也有一个梦想，我肯定想把它做大做强的。所以不认识我的，你放心，我的产品质量、售后，然后堆料肯定是一流的。你们可以看一下评价啊，那评价里边真的是一缕水的好评。这个 K2 啊，现在预售马上就结束了，这2天就开始发货了。预售结束就不送这个额外的织物耳罩跟这个耳机支架了啊，只需169。这个是用的6646特调加定制的，这个喇叭不好定，这个定制的高端的喇叭，他们配合在一起，我们特调配合在一起，研究了几个月的这一套方案，然后它玩3A 那个震撼的那个感觉，你会感觉耳膜。就是这个耳朵这个贴到这个耳机的这个部的这个地方，它有那种震撼的那种感觉，音效听声辨位。目前市面上主流的什么三角洲啊、暗区啊、和平精英啊，还有这个 PUBG 这些，全都是听声辨位一绝。这个听声辨位你放心，我的耳机听声辨位这是最基本的，然后佩戴舒适加音效一绝，这才组合在一起才能是一个优质的耳机。还是那句话，这个有线耳机 K2 你买了以后直接毕业了。啊，就在小黄车里边啊，这个你们在那个评论区里面晒的这个评论我都看到了。18年买的这些耳机，真的很感谢你们支持，我非常开心，谢谢啊！小黄车直接下单啊。